看这些就是我。哇，阿姨们好。老闺蜜啊，哎呀，奶奶们好，哇，奶奶好有精神啊！他们都已经差不多平均年龄都七十几岁，像这个奶奶都已经八十岁了，哇，真的看不出来，看不出来，八十刚刚好。我们要不帮奶奶们一起合作，可以啊，跟奶奶学，先干活边聊，好吧？啊，这些是我们今天早上去挖来的啊，嗯，小心哦。这个是嘴巴，要从嘴巴打开。嗯，这个是嘴巴，手小心哦。不用太使劲儿，哈，轻轻的，是吧，奶奶？细细细细啊，厉害厉害厉害啊！厉害，行啊，厉害。我们不仅牙衰，还很厉害。刚才我们在下面看到有这么多的游客啊，他们都特别享受这种这个簪花围这样的一种氛围，两个也是哈，对啊，那奶奶们看见是不是也心里特别高兴啊？自豪，我们巡捕林能打出这样的，我们很自豪。他们是我们泉州巡捕村的这个网红奶奶，嗯，不明了，我经常给他们拍短视频啊，发布啊。比萨拉比萨拉萨比特嘞，太厉害呀，这声音那么难带。我沈博，他每次我叫他，他都第一个时间到。然后我就叫这个队长，他每次都你来，然后他就过来了，叫敲腰鼓，叫开海力，啊，都很。那这个唱歌的，天天人家就要拍他唱歌，就笑起来又很。别的别的听我尊的，李文尊，现在都大牌了，今晚给我们来了。唱一个吧，我让你来。奶奶，不要耍大牌，给我们独唱一个。给我们唱一首好不好？好。来，你唱一下。带我要带大红花，西马要几千里马，唱歌要唱天津歌，天花要天灯的花。哇，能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哎，真的，其实坐在他们身边听他们在那唱歌哈，就觉得特别的中气十足，特别的有劲儿，是不是啊？哈，所以我一直鼓励他们呢，要把这种精神继续做好，一直传承下来。我奶奶也有87岁了，今年也是高龄了。那小勇姐，你也想到自己的太奶奶了吗？对呀，跟奶奶们的相处是，对，跟他们相处就是说一直在他们身上看到我太奶奶的身影，外婆的身影，觉得就是一种情感呢，有在身边，是不是？你看，我都那么遗憾，都没有留下我太奶奶的任何东西，但是跟他们在一起，我就有很多影像资料啊，所以很珍惜这一个回忆，这样子。哇，一只蝴蝶飞在奶奶的头上。